观众朋友、网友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付前少。最近拜登扬言要武力保台，而台湾地区当局马上跪倒拜谢。随后，白宫的官员说出了实话。那到底怎么回事呢？8月15日，中亚地区的巨变引起了台湾岛上那些想抱美国大腿的人发生了恐慌，因为事实摆在那里，美国为了自己的利益是可以不顾其盟友的死活的，撒腿就走。美国呢也因此而面临着严重的国际信誉损失。美国对盟友的承诺还算不算数？这个呢造成了欧洲、亚洲很多所谓盟友的担忧。为此呢，拜登在18号接受美国广播公司采访时表示，如果有人入侵或对我们的北约盟友采取行动，我们就会做出反应。对日本、韩国和台湾也是如此。那么拜登呢原想通过这样的一个表态为美国的战略失败来辩护，但是他在台湾问题上表述，以美国政府过去所坚持的战略模糊立场背道而驰。而台湾当局随后就像发现了救命稻草一样，立刻跪倒拜谢美国总统对台湾的所谓的安全承诺。但是非常有戏剧性的是，白宫发言人普莱斯在当天的新闻发布会上突然又强调，美国对台湾政策从未改变，不会因为其他地区发生的任何事件而改变。也就是说，美国仍然是在实行对台战略模糊。拜登所说的话不过是一句口误。那么这几天，美国的老总统拜登看起来压力有点大，有人认为他似乎得了老年痴呆症了。他原来想表达的是对欧洲、亚洲、北约的盟友的安全承诺，结果在这个承诺中呢带上了台湾，最后呢还需要由美国国务院的发言人去打圆场。那这场看起来非常有戏剧性的闹剧，说明了这么几件事：一，拜登因为美军在中亚地区的匆忙撤军造成的后果非常严重，因此呢遭到了国内外的很大的压力，特别是国内质疑的声音非常强烈。由此，拜登感受到了盟友中所存在的对美国严重的信任危机。事实上，美国对所有的盟友的承诺其实呢都不是那么可靠的。美国从来都是自己的利益至上，因此他的承诺从来就没有可靠过，他所做的一切均为了自己的意义。那么台湾问题在拜登的心目中呢，确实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地位，因此呢才会发生口误。拜登知道台湾对中国大陆的重要性，也知道台湾对美国的价值，因此他才会谈到韩国、日本的时候把台湾加上。对此需要引起我们高度警惕。第三呢，前一阵子由于美军从阿富汗匆忙撤军，造成了一片混乱，阿富汗政府呢迅速垮台。对此，面对这样的一个事态台湾地区当局可以说是非常恐慌。实际上他们还是非常想抱美国的大腿，希望能得到美国的承诺，但是这样的承诺能不能兑现，鬼才知道。因此蔡英文前2天呢刚刚说过，要不依赖美国，台湾呢要做到自立自强开发自己的武器系统。这实际上呢不过是欺骗台湾民众的又一句谎言。不抱美国的大腿，民进党就失去了主心骨，他就很难存活下去。但是现在想抱又担心抱不住，如果抱不住，迟早有一天会被清算，而被清算的后果，他们应该说心里肚子里都很明白。那么美国国务院发言人修正拜登的言论，也说明了另外一个问题：美国在台湾的问题上始终还是坚持模糊战略，并不敢太过冒进。他的最好的做法就是在中国大陆统一台湾之前，利用向台湾地区当局销售军火，多薅点羊毛，其他的承诺可以说都是废话，算不得数的。不管美国承认不承认，现在他们正在走下坡路。尽管衰落的不是那么明显，但此次撤军却给了国际社会一个信号：美国的信誉是靠不住的。那么他这个信誉严重受损，实际上对所有他的盟国都是一个警告。既然美国靠不住，就该为自己找找后路了。域外国家介入台海问题，最终不会有好果子吃。而台湾地区当局企图依靠美国的支撑以武拒统，这样的结果实际上已经是明摆着，绝对没有好果子吃。那么以武拒统的结果恐怕也是非常清楚的，最终台海两岸不是和平统一就是武力统一。好，今天介绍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。感兴趣的朋友，我们可以在下面的留言区留言交流讨论。我们下期再见。